一百三十三，3, 台湾苹果日报，周杰伦快闪大人物慈善展合，与何润东战袍很屌。二零一五年七月十一日，娱乐名人 C 九张哲明张哲明台北报道，周杰伦周董八日前往观赏大人物慈善摄影展，老婆昆凌也同行，负责接待摄影师苏益良透露，周董觉得何润东的战袍和马志祥的紫扎老鹰造型。 周董赚很屌，有王者风范，不过他停留时间不长，离去时没注意可捐钱，也来不及采购义卖的摄影集。苏益良透露，周董跟大人物一样，向来都很关注青少年议题。第一届摄影展示主办单位富邦文教基金会曾邀请他，但当时他以代言令个公益计划因重复而割爱，此届。 苏益良主动邀他，他说有档期一定拍，可惜形档期。讨教拍照技巧，但周董把展览放在心上，当天突然去电苏益良，表示想前往观赏。苏益良替周董和同行友人雪糕解说，昆凌和令名女友人跟在稍远的后方自己欣赏。看到摄影展中的何润东身着客家蓝衫为概念，直交加铺面材质的毡袍。 周董眼睛一亮，说在报纸上曾见过，觉得很屌。爱马虎自长老鹰，另外他也喜欢马自祥身上结合指扎立体切割技术，融合赛德克图腾的服饰，尤其肩上老鹰。他说很酷，有王者风范。执导过电影的他，跟苏益良讨论最多的是逆光拍摄手法。许多艺人看展会买下叶永珍设计的摄影集，或直接捐款。 款项皆用做青少年圆梦计划。苏益良说：周董比较赶来不及，将会送他一本，因他主动前往欣赏已是最大商挺。梦想合倒数九天闭展展览名称：第二届大人物慈善摄影展。梦想合主办单位：富邦文教基金会，青少年发声网协办单位：苹果日报，台北文创展览地点：台北文创会所。 台北市烟厂路八十八号十四楼展出时间即日起至七月十九日，免费入场。平日十一时正至二十时正，假日十时正至二十一时正。明星阵容：舒淇、林心如、谢金燕、蔡依林、张孝全、张艾嘉、李力、张君宁、陈柏霖、林依晨、冯小岳、马志祥、柯家燕、柯宇伦、蓝心湄。 任贤齐、林未寿、陈意涵、方念华、何润东、郭采洁捐款方式：现场捐款一千元以上可获赠聂永真设计的大人物慈善摄影展纪念摄影集；网络捐款三百元以上获赠纪念胸章组，一千元以上获赠纪念 T-shirt。捐款网址：h t t p dot youngvoice dot T.W.